大家好，我是林亮宇律师。我们现在搭乘列车从里芬罗到披萨。那各位看，这个列车已经到站了，可是门却没有打开。那你不要傻傻的等这个门打开哦。正确的做法应该要这样子。在欧洲搭乘电车，可不要等到它门打开才上车哦。好，那我们上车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意大利的国铁哦，那这个非常舒适，总共有3层。那这边是第1层，那这边是第2层，那这边还有第3层哦，非常的舒适。好，我是林律师，那请关注真亮法律事务所，我们继续介绍有关于在欧洲搭乘铁路的小常识。